加快的现象。不过我们可以现在看到它的暴风圈呢，现在是已经影响到我们东半部的近海的地方了，所以这边还是要特别注意，现在整个在海面的风力呢是比较强劲的。那在预估在台湾本岛的沿海的风力呢，受到它的外围环流的影响，也会有出现这种8到11级的阵风，甚至在兰屿跟绿岛呢，昨天兰屿有出现16级的强阵风，那预估今天呢还是会有11到13级的强阵风出现，所以在绿岛兰屿民众可能还是要特别严防这种强风的情形。那除了海面上沿海的风力比较强之外呢，那另外的浪也非常的大。那我们从实际实测到台东这一带的浪高呢，也有出现到5到6米，甚至在东北部、东部、北部海面这边也有3到4米的浪高。所以这边还是要特别呼吁，在海面上的风浪的状况都不是很好，在沿海地区呢，浪也大，风也比较强，所以请民众到海边活动还是要特别的小心哦。那在整个降雨的情形部分，我们可以从雷达回波来看的话，整个比较明显的雨带还是伴随这个台风的环流哦。那不过在台风的外围环流，因为在东北风的影响之下，还是不断的有雨带移进到我们的北部跟东部跟东北部的陆地。那所以从目前整个降雨的情形来看的话，今天比较大的雨势呢，还是出现在北部跟东北部的地方。那最大的话呢，今天在东北部地区的山区呢，现在已经有超过70毫米。如果加上昨天下到今天的话呢，在整个最大的在东北部的山区古鲁的地方呢，已经也有超过200毫米的降雨量。那所以气象局现在还是持续发布这个豪雨特报啊，因为受到这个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，我们预估在北部跟东北部这2个区域呢，还是会出现这种大豪雨到超大豪雨的机会。那在花莲这一带呢，是比较靠近在宜兰这个北部的地方呢，也会有局部性的豪雨或者是大豪雨。那在其他的地方，像中南部的山区跟东南部地区也会有大雨的现象。所以这边还是要特别强调，因为今天是台风距离台湾比较近的时间，所以今天的话呢，可能在海面上的风力要特别要注意这种风浪比较大的情形。另外呢，在刚才提到，特别是在北部跟东北部这种比较明显的降雨现象，也要特别的注意。以上的气象资料是由中央气象局提供，谢谢。